CGTN 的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我是邓超。 Amazing, so happy, 马上又踏上了这个春晚彩排的舞台，马上也要跟大家见面了，又兴奋又紧张又很想跟大家在一起。今年我会收敛一点，努力的不跳出去。你的是带感，我的是带感，今年我会收敛一点，逆风翻盘，希望大家心情都好起来，咱们都好好的，然后新的一年大家身体好，然后心情好，工作顺利，大年初三可以去看中国乒乓。兔年吉祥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阖家团聚，心想事成，意气风发，好事连连。